不是吧？新赛季我才鹅蛋，凭啥给你升啊？你不得干，说个理由吗？不可以吗？我可是你老粉，关注了。你要是这样说的话，必须可以，直接登上你的账号。OK， 登上账号了，先看一下段位，鹅蛋24颗星。OK， 直接动手，变成小车子了，没有关系，找准机会，一个泡泡，一个神龙摆鬼，直接拿下。找准机会直接放下，刺红雷炸出去2个，开启滚动，一个狗熊冲撞没有关系，一个保人球直接拿下。嘿嘿，残血小菠萝我来了，一个泡泡，找准机会直接一个弹板直接拿下，耍波帅就是这么帅。嘿嘿呀，是你只大狗熊，哎，你笑啥呀？我也给你棒子，然后呢，然后再给你一个弹板，然后我再给你一棒子，哎我去，好惨的小熊，一个泡泡，哎我去，没碰到我呀，直接白给，这么简单吗？手还没打热呢，再打2把，碗跳皮筋儿，熊儿还没怕过谁呢，直接拿下，好简单呀。嘿嘿，捡个手雷，找准机会炸一下，哎我去，怎么把我炸这么远呀？看熊儿的名人小走位，我跳扑，哎我再跳扑一下，炸不到，哎我去，捏了一个圣爆雷，直接发射 ，OK 没有炸到没关系，一个弹球，哎我去，你干啥呢？最后一个敌人了，一个弹球直接拿下。好了好了，最后我们再认识一下吧，现在关注可就是老粉了哟。